一位怀孕母亲发烧40度，本以为这只是一场单纯的小发烧，却让她命悬一线，还感染了超级细菌。身体内6个月大的孩子不得不选择剖腹早产，她是如何被感染的？这种细菌又有什么厉害之处呢？今天我们就来看看人体内的超级怪物。丽萨·莫莉是一位全职妈妈，有一个当警察的老公科迪，以及一个可爱的5岁儿子基斯，他们组成了一个幸福的3口之家。在3个月后的这个家庭也会迎来一个新生命，成为4口之家。但就在8月末的一个晚上，这个幸福家庭的平静生活被打破。晚上，丽萨突然觉得自己的身体非常不舒服，鼻子堵塞，喉咙也发痒。一开始她以为这只是简单的感冒，所以吃了2片感冒药之后，她就去睡觉了。结果等她醒来之后，发现这药不仅不管用，自己的病情还加重了。一量体温，好家伙，这都烧到40度了。这时候的丽萨可还怀着孕呢，这高烧很可能会危及到肚子里的孩子，因此她一刻也不耽搁，立马就决定去医院。等到了医院，医生一看丽萨的症状，觉得她这可能是患上了肺炎，并建议她住院观察。在医院的那段时间里，丽萨过得总是迷迷糊糊的，大部分时间都在睡觉。医院机器一检查发现，丽萨确实出现了肺炎的迹象，而且她的肺炎是越来越严重。她后来就连呼吸都显得有些困难，有些肺炎患者感染几天就能痊愈，有的则可能会失去生命。丽萨的家人本来信心满满，觉得她治着肯定就能好了，但万万没想到，吃了2天抗生素后，丽萨一点好转的迹象都没有，这给治病救人无数的医生都整疑惑了。再一检查发现，在丽萨的肺部已经积满了液体，这时候的她已经没办法进行自主呼吸了，必须得依靠呼吸机才能维持生命。此时的丽萨肚子里还怀着一个小生命，一旦她出现意外，她未出世的孩子也活不下来。医生们尝试了各种方法，她的体内就是没办法吸收氧气，而且还出现了宫缩现象，身体也开始排斥妊娠了。若这宫缩再不停止，医生们将不得不将肚子里的孩子取出来。现在摆在丽萨家人面前的有2个选项，一是孩子和母亲一起死亡，二是取出孩子，为孩子博得一线生机。母亲独自面临死亡威胁，这个早产的小婴儿出生时才3斤重，在他以后的生活里可能还会面临失明、心脏出现破洞的情况，存活率只能有1把。孩子取出来后，丽萨身上竟然出现了更多的并发症。孩子是取出来了，丽萨的情况并没有好转，反而出现了并发症。因为肺部液体的堆积，她的氧浓度到达了一个前所未有的低点，慢慢的，丽萨的肺会变得像纸一样薄，等她每次咳嗽，她的肺就要被拉扯一次。生有2个孩子的丽萨·莫莉是2个孩子的母亲，患有非常离奇的肺病。躺在病床上的她已经奄奄一息，陷入了昏迷。面对生命垂危的妻子，丈夫科迪做了一个孤注一掷的决定，为妻子转院。现在这个医院医生们已经束手无策了，他们找人打听到了一家医院，去那里妻子丽萨没准还能有一线生机。但现在的丽萨可是一点都不能移动，一个不小心可能就会在转院的路上失去生命。搏一搏，单车变摩托，这不搏只能安静的等死。于是科迪雇了一辆直升机来帮助他接妻子转院。转院成功的丽萨能安然的活下去吗？在新医院里有一个很厉害的传染病专家伊丽莎白医生，这时候的丽萨已经肾衰竭了。这医生到底是有2把刷子，通过检查她的肺积水，发现她感染的是豹氏不动杆菌。这豹氏不动杆菌可不是简单角色，大多生活在水生环境的它，是医院尤其是重症监护病室里常见的致命病菌。即使是在最谨慎的环境里，它也能通过各种方法感染病患，比如通过导管或者是呼吸管。对免疫正常的人来说没什么用，很容易就会侵蚀那些免疫力弱的人。因为抗生素的滥用，这种细菌的抗药性还增强，堪称杆菌中的莽夫。医生有时候也对他束手无策，每年都有数万人因为感染了豹氏不动杆菌而失去生命。他们会从皮肤上的伤口处或者是黏膜层来进入人体，一般会进入到肺部和呼吸系统。这些细菌进入到丽萨的身体内后，开始不断的分泌毒素，并将她体内的细胞杀死，最终严重的损害了她的肺部，让她的生命也面临危险。即使转了院，面对这种超级细菌，医生们只能保证丽萨的存活率在2%左右，只有一线生机。如此低的概率，让她的家人不得不提前做好要失去她的准备。更要命的是，少数能和豹氏不动杆菌对抗的药是一种名为多粘菌素的药物，但是这种药物有很多的副作用，对肾脏会有损害。但以现在这种走投无路的情况来说，只能以毒攻毒了。最终奇迹发生，丽萨渐渐地摆脱了呼吸机，并睁开了双眼，恢复了意识。3周后，她见到了自己6个月就早产的儿子卡森。这丽萨是怎么感染上这种超级细菌的呢？医生们推测，这可能和上一家医院有关。一开始，丽萨可能只是单纯的感冒，这时候她的身体免疫力下降，最终她2次感染了这种超级细菌。虽然早产的孩子身体健康了，她也活了过来，
但治疗产生的副作用却一直伴随着丽萨。一个简单的咳嗽，竟从嘴里咳出来一条50厘米长的虫子，这场面无论是谁见了都要心里发怵。但这可怕的事情却是在布瑞尼真实经历的故事。布瑞尼是一个性格开朗的大学生，学习成绩顶尖。有一回放假，他正在跑着步呢，突然觉得一阵胸闷气短，似乎有些氧气不足。布瑞尼并没有将这个反常放在心上，他还以为是自己的体能不如以前了呢。接着，当他再次运动时，他的身体开始发痛。不过这布瑞尼也是个狠人，都这么疼了，他还是坚持着又跑了一圈。等他回家告诉身为护士的母亲后，母亲觉得他这是得了流感，给他2片药，让他吃了就睡。醒来后的他发烧，浑身无力。但身为一个狠人，他愣是在这种情况下开了2个小时的车，回到了学校的住处。回去后的他没和自己合租的小姐妹说话，就直接钻进自己屋子里去了。这让其他人很疑惑，这还是平时那个爱说话、爱互动的布瑞尼吗？今天咋这么安静呢？上床休息的布瑞尼在不断的咳嗽，一边咳还一边往马桶里吐。这咳出来的东西啊，布瑞尼既震惊又觉得恐怖，因为他咳出来一堆不明物体。他的室友进来一瞧，只见这马桶里有着丝状的不明物，而且这东西竟然还会动，就像是蛆一样。这吓得布瑞尼歇斯底里的，他们赶紧开车去医院。来到医院的布瑞尼依旧咳个不停，最终在医院的厕所里竟然吐出来了一只50厘米长的大白虫，这简直就是像科幻电影里才会出现的场景。这一次吐虫的现场，他的室友全程围观。为了防止护士医生不相信这个是从嘴里咳出来的，布瑞尼的室友们面不改色的拿着一个勺子一个杯子，从马桶里用勺子将虫给装进了杯子里。但是这里的医生们只给布瑞尼开了一种他们自己也没准确把握杀死虫子的药。他非常着急，想知道自己到底得的是什么病，咳出来的到底是什么虫子。他的妈妈带他去看了一位家庭医生，这位家庭医生说，布瑞尼吐出来的虫子其实是蛔虫，它会寄生在人类的消化道中，是人类肠道内最大的寄生线虫。当人们吞下它的卵后，它会慢慢长大，并从小肠中进入血液里，送进肺部，进入气管，最终再次回到肠道里。接着它便会在人的肠道内繁衍生息。可能是发烧的缘故，导致布瑞尼的身体过热，蛔虫们热得待不下去了，所以急着找出口，最终由食道爬进了他的气管，引起了咳嗽。最终在医生的帮助下，这些寄生虫全部被消灭干净。但康复的布瑞尼却又在不久后查出来患上了气喘，可谓是一难刚走又生一难，以后再也不能跑步了。好了，今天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喜欢本期故事不妨点赞、关注、评论支持一下，感谢你的观看，我们下次再见。